月底救星就是这一间，真的只要88块就能享受经济又实惠、刷脆又美味的捞捞面。大家好，我是琪琪，今天在凤山经过这间时，不只看到老板很帅之外，还意外的发现这间真的好便宜。我朋友点了一碗劲辣口味，光是拌面的过程，香辣味就扑鼻而来，用闻的就是非常开胃。那个辣是咸，然后有一点点酸酸，真的酸酸。而不敢吃辣的我，则是点了一碗麻酱面，麻酱的香气非常浓郁，但我更爱他们的面条口感，又 Q 又弹牙，超级刷嘴。那天实在太饿了，又点了一个葱抓饼，点了龙虾沙拉口味跟沙茶猪肉口味。如果你们内用的话，超推荐大家点的哦。刚煎好的葱抓饼超级酥脆，2种口味次满足。吃完再来杯冰凉的红茶。经济又实惠的捞捞面推荐给你们，我是琪琪，好吃好玩带你一起。